昨天也没怎么吃东西，可能今天他说吃的那个药比较有胃口啦。那个药那个药，他那个开的那个药粉啊，再给他喂一下看看。如果体温不要降得太低，我还继续给他吃一下。行，哎呦，哎呦，我怎么感觉好像好几天没吃饭了一样啊？哎呦，再配点水，这个要这样喝。一会儿我把你那个可以那样喝的奶瓶给你拿去洗一下哈，好吧？哎呦，今天怎么食量像大食怪呀？啊，那大食怪！哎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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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呦呦呦呦，哎呦，嘿嘿，长了两个小揪揪，你看头发，长了两个小揪揪，比较精神呢。哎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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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小不点儿。今天也不用阿妈说汤匙拿去喂啊什么的，俺自己大口大口的。哦呦，肚子饿了。我的天哪，怪可怜的，看着好像虐待一样。妈妈是怕你肠胃受不了，那不敢让你吃太多，你就啊。哎呀，吃的真可爱呀，吃的，哎呦，吃的你看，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，我很少见他这样吃蛋呢。他吃那个韭菜煎鸡蛋，很少的见他看，你看，好像一个他哥吃饭的样子，你看，可能吃的有点饱了哈。你想吃什么？麻辣吗？饭和水果？你说他吃几口他就饱了哈？其实看食欲只要可以，就表示小孩的身体还蛮多的啊。我说看小孩吃，对，我就说不要让他吃太多，就是适量的吃啊。哎，对了，少量多餐。